我，因为他喜欢我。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宠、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大家早安，神父早安。我们今天我们纪念中华殉道其中之一，就是何开枝。我们感谢赞美天主，在我们中华大地区给我们的这些的恩宠，就是圣人的恩宠。那我们知道，圣人殉道者，他们所留下的血，就是信仰的种子。那我们希望透过他们所留下的红血，在中华大地区，我们的同胞可以认识耶稣基督，可以接受耶稣基督的救恩。现在我们大家人最准备我们的心，参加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教友承认我私言行为上的过失，我罪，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教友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阿们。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请大家祈祷。全能永生的天主，你怎赐给征服雅敬坚强的信德，使他在教难时英勇为基督作证，甚至舍身自命。求你也赏赐我们在任何环境中都能忠于信仰，至死不渝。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永生永亡。阿们。攻读德训篇。我的天主，我要感谢你，颂扬你，赞美上主的名。我年轻时，在出外旅行以前，我公开以祈祷来寻求智慧。我曾在圣殿前恳求过智慧，对智慧我要寻求到底，因为它的花开的如同成熟的葡萄，我的心喜悦智慧，我的脚总踏在正直的路上。自我青年时，我就到处寻找他。我稍微侧耳倾听，就接受了他，为我自己找到许多教训。因了他，我得到了许多益处。天主赐给我智慧，我要光荣他，因为我已决定要实行智慧的事，热心行善，我绝不会蒙羞。为着他，我的灵魂曾经奋斗过，我在遵行法律上无为不至，我高举双手哀哭，我没有认识他，我曾使我的心灵向往着他。由于纯洁，我终于找到了他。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上主的规诫是正直的，能悦乐心情。上主的规诫是正直的，能悦乐心情。
上主的法律是完美的，能畅快人灵。上主的约章是真诚的，能开启愚蒙。上主的规戒是正直的，能悦乐心情。上主的规戒是正直的，能悦乐心情。上主的谕令是光明的，能照亮眼睛。上主的规戒是正直的，能悦乐心情。上主的训诲是纯洁的，万事长存。上主的判断是真实的，永远公允。上主的规戒是正直的，能悦乐心情。比黄金，比精纯的黄金更可爱恋，比蜂蜜，比蜂巢的流汁更加甘甜。上主的规戒是正直的，能悦乐心情。阿肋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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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肋路亚。上主，请指示我你的道路，以真理指导我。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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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恭读圣马尔谷福音。主愿光荣归于你。那时候，耶稣和他的门徒来到耶路撒冷。耶稣在圣殿里徘徊时，司祭长、经师和长老来到他跟前，对他说：“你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谁给了你权柄做这些事呢？”耶稣对他们说：“我也要问你们一句话，你们回答了我，我就告诉你们，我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若翰的洗礼是从天上来的，还是从人来的呢？回答我吧。”他们心中思量，若是我们说是从天上来的，他就要说，那么你们为什么不信他呢？但是我们怎敢说是从人来的呢？他们害怕民众，因为众人都认为若翰的确是一位先知。他们便回答耶稣说：“我们不知道。”耶稣对他们说：“我也不告诉你们，我凭什么权柄做这些事。”上主的圣言。基督，我们赞美你。大家平安。天父平安。刚才的福音是耶稣最后上耶路撒冷，在耶路撒冷就跟这些犹太人的领袖们有了一些的冲突，他们想找一些方法来抓耶稣，找一些理由来抓捕耶稣。但是这一次，在今天我们所读的，他们没有成功的抓耶稣。但是过了不久，过了几天之后，耶稣被抓了，受难死亡，他被杀死。那耶稣他跟门徒们在一起的时候，他也跟他们讲了，跟门徒们讲了，讲说他们讲要受，因为了耶稣基督的缘故而受很多苦，像耶稣他本身也受苦。好，在今天我们纪念一位殉道者，就是我们中国中华大地区
的其中的一个殉道者何开枝。何开枝，那何开枝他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我们可能对他的故事对他的生平不是很认识，我也没有很认识，但是找了一些的资料看看了，他 这个人 是怎么样的度他的信仰生活。他大概在20岁的时候就跟张大鹏学习有关我们信仰天主教的信仰。他学习了以后呢，他就皈依天主了，皈依天主。那他的生活，他就是像一般人的每天过他的生活，做他的每天要做的事情。那他的生活，他做的是那个把那个棉花，要把那个棉花要做成，要把那个要把棉花要发松了。那棉花为了做什么？我们就知道做的针头了，做那个棉被了，这些的。所以他就是做这样的工作，就是平凡的我们每天所做的不同的行业所做的我们每天的生活。那他因为是他相信耶稣基督，那时候就是那个对天主教的信仰是被排斥的，他被抓了，被抓了以后呢，被要求做什么？把十字架放在地上，有这么多的信天主的天主教友，被要求说你们要踩这个十字架，你们用你们的脚来踩这十字架。那看这一幕，我们就想起，在日本也有同样的事件，在那个《沉默》的这本书里面，还有《沉默》的电影里面，我们也看到他们是被迫要被教，但是被教的方式就是要踩十字架或是圣像，但是他们这些人他们不肯，他们不要被他们的信仰，连做这样的动作他们也不要。所以是因为是这样的，何开枝就被做了，坐牢。他坐牢不只是说坐了一两个礼拜，他坐了好长好长的时间。坐了一年以后呢，被拿出来，就说你要再一次的要问他，你要不要背叛你的信仰？他还是拒绝。所以在他的额头上，他们做了刺青，那刺青就写着什么？天主写教，在额头上面，天主写教。所以你往哪里走，别人就看到。我们通常是我们遇到一个人的，要看他的是看他的脸，但这个脸上有写的是什么？天主写教。等于说你是被侮辱了，你到哪里你受侮辱，别人不需要说什么话，他们只是看到你，你受了很大的侮辱。那这个的侮辱是以什么缘故而受侮辱呢？以天主、以耶稣基督、以福音的缘故。那他不肯背叛他的信仰，后来他就被从军到新疆，被从军到偏僻的地方。到了这偏僻的地方，没想到在哪里遇到有四个神父。那这个地方就说，你到了那边，远远的，就是在靠近沙漠，你可以在那边死了。没想到何开枝遇到了神父以后呢，他们就组合了一个团队去传教。他们把这个痛苦的那个状态当作服传的一个机会。他们不只是去服传，他们也是盖了四个教堂，盖了四个教堂。所以在痛苦的时候要继续为耶稣基督的福音做见证。这个是让我们想起保禄。保禄他受了很多很多的苦，被砸石头、坐牢什么的，但是他不放弃，他继续为耶稣基督做见证。何开枝跟其他的中华殉道
圣人们他们所做的就是这样子的。他到最后他的死亡 是怎么样的死亡呢？他受的是绞刑，绳子放在他的身上，以后呢有机器就在那边把那个绳子再转着转着，到最后他就是没办法呼吸，最后要吐出最后的一口气。但是他吐出最后的一口气的时候，我们如果受这样的那个刑罚的时候，我们应该会很痛苦。但是和开支他反而是带着微笑接受这样的恩典，接受天主所给他的恩宠。在旁的人当他吐出最后的一口气的时候，他们就看到好像是有那个什么火球从他的身上就这样的上去，意思说他的灵魂就被接受升天了。他坚持他的信仰，到最后他不顾及自己的性命牺牲，为了耶稣基督和他的福音的缘故，他可以做我们的榜样，在我们的每天的信仰生活，我们可能会遇到很多很多的困难，很多很多的痛苦，但是我们被要求不要放弃我们的信仰。我们祈求在天上的圣和开支和中华殉道圣人们为我们中华大地区的人民祈祷。现在让我们把今天的祈祷的意向奉献于天主。天主，我们把今天的全部生命奉献给你，请你指导我们的思想和言行，使一切都增加你的光荣，帮助福音的传播。主，愿你以圣宠充满我们的心灵，使我们今天的举止皆以你的旨意为准绳。求你帮助我们全心全灵全意全力效力。我们决意把个人今天的一切苦乐成败奉献给你，并愿把世界各地所举行的弥撒呈现给你，为光荣你的圣名，并为拯救世人。我们要效法圣母玛利亚及诸圣人圣女的榜样，终身侍奉你。天主，请以你的宠爱沐浴我们的身心，也求你施恩于我们的父母家人亲友，施恩于教会首长国家领袖及各级政府官员，使他们依照你的旨意为众人服务。全能永生的天主，求你配赐我们圣神的恩宠，求你把恩师七恩的安慰者圣神倾注于我们一切信友的心中，求赐我们敬畏及孝爱之神。阿们。求赐我们聪明及刚毅之神。阿们。求赐我们超见及明达之神。阿们。求赐我们最高的上智之神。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请大家祈祷。天主，求你使一切信仰你的人卷起成见，扫除障碍，使基督的信仰在各处蓬勃发展。求你使一切基督徒走向同一步伐，并使尚未蒙受福音的广大人民获得你的真理及生命。我们把一切善信人的意愿和希望交托在你手中，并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为他们祈祷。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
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圣子及圣神降福你们。阿们。我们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礼程，你们去传报福音吧。感谢天主。本经。